这个卫生间的阀门可能是坏了，一直出水很慢，怎么转怎么转，看转多少圈，看它都是流水，都流这么慢，看了吗？所以呢我把它掐断了。我们看这个阀门只开了三分之一，看了吧，已经连轴转了，不行了。像这种 PP2 的球盆不能要，里边是铁的，外边是塑料的，所以呢千万不可以安装这样的，安装了以后早晚的后悔，早晚的坏。好了，我们安装一个。现在呢我装了一个这样的 PP2 的截止阀，水量非常的大，非常的好用，所以呢家里边安装这样的阀门是最合适最好的，它维修呢还特别的方便，如果关不严了，拆掉阀筋换一个垫就可以了，所以呢直接熔接上，非常的方便，非常的好用，密封呢还特别严。好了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